女人被关在牢笼里，正在给唯一的观众表演专业脱衣舞演员的表演，你想看吗？对面的胖子点头，如同捣蒜。这牢笼究竟是情趣使然，还是危险之地？为什么下一秒男人就鬼叫起来？让我们来看完整的故事。眼前的男人名叫麦肯，回到家后正撞见妻子和别人胡搞，天生胆小怕事的他没有上前硬碰硬，而是悄无声息地离开，来到酒吧浇愁，却看到专门给人洗衣服的女孩芭比正遭到酒吧老板欺负。他也不知道哪来的勇气，自己被戴绿帽子不去出手，看到别的女孩被欺负就忍不住了。他撞开房门，将老板压在门下，接着拿起对方手枪恐吓老板立即辞退芭比，不然就开枪。老板被吓得语无伦次，只能来人说什么就是什么。就这样麦肯救下芭比，两人结伴离开。芭比感谢麦肯出手相助，他这行最不受人尊敬了，突然有人为自己出头，芭比感激涕零，以身相许。麦肯也从未有过如此艳遇，自然是乐不思蜀。两人决定一路向南前去旅游，没有车子怎么行？芭比掏出自己的家当直接买了一辆，为表诚意麦肯也咽下了自己的结婚戒指。两人决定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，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，就此开车上路去看遍世间风景。天色渐晚，两人决定在旅馆住一宿再出发，不想当晚就发生了些刺激的剧情，二位情意正浓，一刻也不想分开。来到餐厅吃饭也是十指紧扣，耳鬓厮磨，这可气坏了旁边的服务员玛利亚和大高个，秀恩爱死得快，说着两人在咖啡里加了满满的料。而此时这对情侣的房间里正坐着旅馆的老板白头翁，他是偷偷潜入房中查看了两人的身份证，还拿起芭比的衣物深深呼吸着女孩的气息，随后他就出现在小情侣的餐桌之上。白头翁完全不顾及身边的麦肯，明目张胆地勾引芭比，女人最喜欢什么？钱吗？我有，跟了我之后我的家产全是你的，这间旅馆也是你的，看到外面的车了吗？那也是你的，只是今晚你陪我在车上过夜。麦肯用乞求的眼神看着芭比，求她不要离开自己，我没有钱，我有爱，你忘了我刚才为你暴揍老板吗？服务员不忘在旁边加戏，完了，老板看上这女的了，要是旅馆归他，我们就换老板娘了。正如两人所料，新老板娘上岗，芭比松开麦肯的手，起身朝外面的车子走去，白头翁得逞了。这时的麦肯又熄火了，也不说为自己而战，垂头丧气地呆立原地。白头翁也知道他此刻无心喝咖啡，叮嘱玛利亚和大高个，今天他不喝，明早也要给他。看来这加料就是老板授意的。麦肯看着汽车越来越远，失落地推开房间的门，心想女人没有一个好东西。就在他的隔壁住着另一个旅客大波浪，他的心情也没比麦肯好哪里去，因为白天他的汽车在野外抛锚了，电话无论怎么移动都没有信号。随后一个拖车师傅赶来，说可以帮他把车子拖到旅馆，那里有吃有喝有信号，解决事情也方便。大波浪原本以为自己遇到好人，结果在回来的路上司机有意无意触碰他的大腿，让他害怕得浑身发抖。终于开到了旅馆，大波浪以为自己安全了，竟然发现拖车师傅是旅馆的服务员，正是前面露过脸的大高个。大波浪整个人都不好了，四下无人给自己的父亲打了电话，对方是名警察，正在执勤，明早才能赶到，无论如何住过今晚就安全了。当他这么想时，旅馆的餐厅里麦肯和芭比还在秀着恩爱。旅店里的厨师看到餐厅客人你侬我侬，很是嫉妒，他没有好气地从车上脱下一个包裹着不明物体的毯子，从院子中穿过朝冷库走去，途中里面掉出一只高跟鞋。我们知道那毯子包裹的是女尸，应该是上一波被害的人。厨师进入冷库，嘴里说着对不起，手上却没停下动作，卸下另一条大腿还抱着她在院中穿行，正好被大波浪看见，直接吓得七魂丢了三魄。这里果然是一家黑店，自己刚出狼窝又进虎穴，这是什么命？这时隔壁的麦肯走进房间，芭比正躺在沙发上等着他呢。麦肯喜出望外，怎么可能？芭比说他舍不得麦肯，两人关系更进一步了。镜头后面，白头翁观望着一切，每个房间都装上了摄像头，他顺手翻出刚刚大波浪打电话的内容，听到了对方爸爸是警察，而且明早就要来，顿觉大事不妙。他打电话给大高个，你把事情搞砸了，警察要来了，是不是觉得自己有了孩子就得意忘形了？大高个仿佛被按了开关，瞬间暴怒起来，我和玛利亚结婚三年都没孩子，刚来你的旅店工作就怀上了，我就觉得是你的问题。白头翁不愿听对方絮叨，挂断了电话，转身来到玛利亚面前。玛利亚说大波浪的父亲打了十多个电话过来，白头翁命夫妻两人去截住警察，无论如何不能让对方来到这里。大波浪此时也很焦虑，只等着父亲能快点赶到。
在父亲到来之前，他要找个安全的地方。眼看着小情侣进了餐厅，他立马钻进车里躲起来。麦肯两人来吃早餐，厨师把下的药搅拌均匀，习惯性的舔干净勺子，把咖啡端给两人。神经质服务员却一直按着提示铃发起疯来，厨师拿着喷子冲出来，麦肯也掏出枪指着对方。虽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但肯定不是好事，反击就对了。厨师的药劲顶上来，晕死过去。麦肯带着芭比赶紧上车逃跑。白头翁看到这一切，打电话通知玛利亚，尽快解决警察，不要让情侣两人逃跑。玛利亚这边看到警车赶来，假装与大哥哥打架，吸引警察下车，然后毫不犹豫上去就是一枪，结果了警察。看情侣两人的车即将赶到，玛利亚与大哥哥换上警服，开着警车追了上去。芭比见到警车拦截，让麦肯停车看看。大哥哥勒住麦肯，芭比被电击枪电晕，纷纷倒在地上。后座的大波浪见事情不妙，下车就跑。玛利亚人狠话不多，直接一发子弹过去，大波浪双腿比不过子弹速度，就此下线。车子开回旅馆，在玛利亚的喝令下，大高个不情愿地开始了善后工作。厨师把芭比关进地牢，大高个把麦肯扔进一个泳池，里面还有几具尸体，这里没有水，只有暴晒的阳光，那些尸体已经被晒成了腊肉。大高个手法熟练，他把麦肯顺着木板滚进泳池，然后抽走木板，这里面便再无通道可以出去。白头翁与玛利亚打情骂俏，看来他们早就搞到了一起。玛利亚也听说，直接去完成他该做的事。大高个站在远处看着这一切，内心五味杂陈。白头翁来到泳池面前，用胜利者的眼光看着麦肯，对方不屈服，还在一次次的试着跳跃攀爬，他要救回芭比。这边的芭比被一顿喷枪冲洗，妆都花了。白头翁来这里对他说，自己的目的很简单，就是想要一个孩子，如果芭比自愿的话就不用接受酷刑。芭比不肯，他在等待麦肯来救自己。大波浪和父亲的尸体被扔在车后座，停在院子里，只是两人均一息尚存。父亲用尽最后一口气，指着自己的枪让大波浪逃出去，女儿握住手枪，通过车窗观察外面的情况。就在他眼前，大哥哥勒死了玛利亚，然后他缓缓地朝车子走来，谁知他打开车门是让大波浪逃走。原来危机时刻还是要相信人性的美好。芭比这边，他在地上摸到一个螺丝，系上心头，随即展开行动。他要在厨师面前热舞一场。你想看专业脱衣舞表演吗？一句话说的厨师热血沸腾，直接将芭比的脚锁住，然后打开牢门，尽情为我热舞吧。正在厨师以为迎来销魂一刻时，螺丝的作用出现，对着厨师最薄弱的五官扎进去。一声哀嚎后，厨师不再是威胁，芭比去勾钥匙，脚被厨师拉住。不知什么时候，那个神经质服务员也出现在地牢里，他害怕地拿起电话，不知道会帮谁。另一边，麦肯还在泳池里睡觉，大高个在泳池边坐着，他手里扶着圣经，对着基督祷告。他是个拥有信仰的人，他对麦肯说抱歉，因为他没办法出卖自己队友，但是又不能看着麦肯死去，所以他能想到唯一的办法就是将自己的身体悬在泳池边，麦肯可以顺着大高个爬出泳池。他来到地牢，拿起棍子对着厨师一顿猛抽。芭比也摸到钥匙，自己打开了铰链。这时神经质服务员的电话也打通了，他是打给白头翁。听到这里的嘈杂之声，对面明白了个大概，起身看到两人的车拐向左侧公路，他并不惊慌，嘴角反倒露出一丝笑意。两人一路狂飙，白头翁却出现在道路中央，刚才那一笑让人以为他有陷阱呢，结果就是凭借肉身去阻挡飞驰而来的汽车。估计他是听了某个邪教的话，以为自己拥有金刚不坏之身，双手还挡在前面调整呼吸，想要发功阻拦车子。麦肯不再犹豫，一脚油门到底，直接撞上对方，在车盖上挣扎一下就滚入车底，被碾压过去。两人总算摆脱了恶魔，相拥而泣。骗子到这里还没完，草丛中大波浪爬上来，他逃了一夜才走到这里，看着白头翁被撞得血肉模糊，竟然还有气息，然后他用最羞辱人的方式报复了回去。白头翁还想挣扎，被大波浪一枪打过去，直接凉凉。经历一番险情，麦肯成长了，他带着芭比把车子停在自家门口，对着那个给自己戴绿帽子的男人就是一顿猛击，妻子的呼唤他完全不理。他已经下定决心，出完这口恶气就跟芭比双宿双飞，全片完。南方恶魔是今年6月3日全新上映的电影，使用了一种公路片的模式，剧情掺杂出轨、真爱、救赎、惊悚、暴力、犯罪等多种元素。如果一部影片什么都想表达，那么往往什么都表达不好。这部片子故事线还算清晰，演员嘛就一言难尽。芭比为什么叫这个名字大家都能看出来，网上有多种解说的题目都是餐厅从来不买肉，却还能源源不断的提供肉汉堡，说的就是这部片了。就像网友吐槽一样，
所有顾客都被劫杀做了汉堡，那么究竟要卖给谁呢？这是一个严肃的问题，值得我们深思。今天的片子就讲到这里，我们下部电影再见。